家庭聚餐做 roast beef 最方便了，烤一条就可以让大家吃得过瘾。今天我们来用板腱做 roast beef 吧。欢迎收看克里斯餐桌，我是 Chris。来考各位，一家餐厅的厨房岗位哪一个最重要？汤台区？错。砧板区？也错。答案是洗碗区。不要怀疑，你抓一个在厨房待过几年的厨师啊，他绝对不会否认这个答案。餐点有问题，我们可以靠外场话术；餐点有问题，我们可以靠内场外场同仁解决。但是洗碗区有问题，阿姨不洗的哦，那可是会让整个动线都塞车啊。清洁卫生永远是餐饮的第一线，碗盘锅具干净，客人才会吃得安心。那一般家庭讲到洗干净这件事，第一个一定会想到要洗哪一个洗碗巾，还有什么很厉害的菜瓜布啊等等。对，这些都没错。但是对于注重卫生的专业厨师来说，在那之前更重要的是热水。没错，热水对一个厨房至关重要。尤其面对油油腻腻的碗盘，在我们用完餐到洗碗这段时间，这些油污早已经冷却了。我们都知道，油在低温状态下比较黏，即使用自来水冲洗，还是冲不太掉。但是呢，用热水就不一样喽。热水冲在油腻的碗盘上，可以让大部分的油污软化。那碗盘在温热的情况下，我们洗碗盘就更轻松哦。甚至遇上大魔王牛油。哇，这可以说哦，不用热水绝对无解啊！牛油啊，别说生的，就算你煎牛排用过的锅子啊，冷却后流动性的牛油就会变成白色凝固的，那这个时候要洗就很麻烦了。块状的油脂洗碗巾很难分解，那残留在菜瓜布纤维的牛油啊，就像一块凡士林一样，在你后面的洗碗过程，洗到哪油到哪，非常非常棘手。但是呢，这个不用担心，热水冲下去就解决啦。一般家庭的厨房热水大多是在盖房子的时候就拉好管路了，热水器有些就是跟浴室共用。那么如果你们跟我一样是这种老房子，没有牵热水管路的话怎么办呢？那么就可以用我这一个宜兴牌的除虾型热水器，这台型号是 EL610M， 规格容量为10公升，用电规格110伏 9A 1K 瓦，也有220伏的版本可以选。它融合了顺热式跟除热式的设计，在把体积做到很小的同时，也能持续稳定输出热水。对的，宜兴牌除虾型热水器体积很小，像我这一台是10公升，高45，宽23，深27公分，放在水槽下方啊，绰绰有余。如果你还是担心空间不够也没有关系，它还有6公升的规格可以选择哦。这台热水器啊，我真的等了好久。虽然我时常在宣导，处理完油油腻腻的肉类一定要用热水冲洗，但是碍于空间呢，我迟迟没有安装热水器，所以在那之前，每次还要另外再烧热水，真的厨房没有热水是活不下去啊。然后呢，这个时间点也接近年末了，开始有很多需要聚餐的重要节庆，所以今天就来烤一条牛肉，跟你的亲朋好友分享。当然啊，现在有热水，处理完牛肉就更方便啦。你必须得事先练习绑肉，生鲜肉品的新鲜度在室温下可是争分夺秒，才没有时间陪你慢慢玩翻花生嘞。你可以拿一条围裙卷起来当做模拟对象。至于绳子，市面上看得到的有2种，一个是我们最熟悉的绑粽绳，就是一整束绑肉粽那一种；另外一种就是比较专业的绑肉绳，可以拿来绑东坡肉、叉烧或牛肉。2种差别就在于绳子的粗细还有毛料的密度。绑粽绳比较粗，而且质地感觉比较松散，较容易掉毛，所以不太建议拿来绑肉。而绑肉绳相对就比较紧密扎实，适合直接绑在肉的裸体上。第一圈一定要打结固定，练习的时候你可以打活结，这样你绳子就可以重复使用，一直练习。
但是实战用在肉上面就直接打死结就好。好啦，接下来第2圈开始才是重点，垂直往下拉约1个指节的距离，然后用左手的食指或拇指压着，再把多余的绳子往右边拉开，再用右手穿到底下拖着绳子往内转，也就是逆时钟方向，把绳子抓成一个圈。注意看这个时候绳子的交叠方向是左上右下，这很重要哦。然后把这个圈绕进肉底下，底下的绳子要拉成拉平整哦，跟你上面按的地方对齐。左手手指继续按好，不要动，一边拉一边收拢这个圈圈，直到收到最小圈已经绑住手指的时候放开，这样子第2圈就完成啦。那假如我手松开了才发现这一圈太松了怎么办呢？不要紧张，拉左半边的线，把它往右边拉，再拉中间的绳子继续收紧就好啦。小心不要拉太紧，不然中线会像这样子歪掉。我们要练习到绑每一圈的力道紧度都一样，这样子绑出来的肉才会整齐漂亮。直到绑到最后一圈，把绳子从底下绕回来到第1圈，再跟第1圈打一个结。好啦，这样就完成绑肉的练习了。由于肉加热后会收缩变短而且膨胀，所以我们绳子不要勒得太紧，有达到固定的目的就好了。接下来你就拆掉绳子多练几次吧，这是你发薪水买肉之前唯一可以做的事了。我也得多练习啊，毕竟以前的工作绑肉的机会不是很多。完成了，手脚没有生疏吧？这哪里怪怪的啊？不论是之前教过的青酱，或者是迪龙芥末加希腊式优格，都可以拿来做牛肉的馅料。这些都是冰箱常见的备品，我就不再赘述了。今天直接跳过，教一个难一点的。我们用蘑菇跟白兰地做一个白兰地奶油蘑菇酱。如果你们要白兰地，甚至是家里有小朋友不能放酒，那就放松露吧。市面上的松露酱都是松露跟蘑菇的混合酱，使用的松露比例大约都在5%到10%。像我手上这一罐是10%，算是不错了。要知道，一般中平价位用到的松露酱大约都在5%左右而已。另外这一罐更厉害的，它有12%。包装上没有写，是因为进口商品到台湾需要按法规标示的中文太多了。你看这排版排得跟鬼一样哦。不过你想知道的资讯，食品行都会告诉你，毕竟这也是高档货啊。这边用的蘑菇是盒装200公克的，全切。再来把蒜头切碎，切得越细越好，这样味道才会完整融合到酱汁里面。红葱头不会切碎的，看这边，你就把它当成一个迷你版的洋葱来切就好，把头切掉，地头留着，纵向对开。再纵向改刀，然后再把刀打平，横剖1到2刀，这样就可以切碎啦。蘑菇炒熟了之后，下1块无盐奶油，维持中火慢慢煎，煎到上色，直到像这样子。蒜头、红葱头下锅，开大火快速炒出香气，并且像这样子焦黄上色后呢，就可以下白兰地了。白兰地的酒精浓度很高，下锅会引燃火焰，所以记得酒倒完手就直接离开，不要停留在锅子上面。而且抽油烟机要关掉，避免火苗吸进机器内部。当然，如果你不敢点火的话，转小火慢慢把大部分的酒精煮掉就好了。白兰地收干之后，就可以下梅林或者是伍斯特酱，再来点现磨的黑胡椒，炒出香气，加水。加入盐糖调味，这要比平常吃的咸度再略高一点点。待会后面还有鲜奶油，而且这是要作为馅料，要配着牛肉吃，口味要重一点才行。糖则是要平衡梅林的酸气，直到水分收到略低于食材的高度后，也会产生一点浓稠度，可以试一下味道。这时就会有一种熟悉的蘑菇酱的味道了。然后倒入约锅内酱汁1半的鲜奶油，把酱汁跟鲜奶油混合均匀。那这时你可以加一点干燥的巴西里叶，这可以提升酱汁的清爽度，而且这是买新鲜的巴西里回来做的，味道超棒。继续收汁。如果你们不加白兰地的，就可以在这个步骤加松露酱，最后像这样子包在肉里面就不会流出来啦，而且味道超级浓郁，超好吃。Roast beef 烤牛肉，今天我们依旧是用 CP 值之王板腱。也就是美式卖场说的嫩煎牛排，这一块肉的玩法很多。我们今天用这个板腱来做一个不算太难的 roast beef。这一块的等级是 choice， 已经算不错了。如果你预算够的话，也可以选择 prime。做 roast beef 首要注意的是你的烤箱大小，所以出门买肉记得带卷尺。
原块肉的包装上一定都会标示重量，丢掉之前请先拍照记下来，养成这个习惯，就能算出每一次损耗有多少，油块会不会太多，刀工有没有进步，还有挑肉的眼光有没有撇掉。待会要做的就是把外面的油块拔掉，两面表面的筋修掉，最后再把中间这个厚厚的筋取掉。准备2个袋子，一个装筋，一个装油块。油块先从能用手扒的扒开，再用刀子辅助。而贴在筋表面的油块，就用刀刃斜斜的往下削。没错，就是用削的方式，一刀一刀轻轻的削下来，这样子就不容易把筋划断了。油块全部去除后，从你目测筋肉交界比较明显的地方下刀，把刀反拿，刺进去画出来，露出一段方便用手捏住的筋。这一整排的边缘会卡得比较紧，可以用刀尖把它们都剔出来。刀子反拿，刀刃朝外，刀尖抵着筋跟肉的交界处，筋盖下来拉直拉撑，刀背平贴着肉，沿着交界处划过去，就可以把筋肉分离得很干净了。以此类推，如果你不确定的话，就每下完一刀再重新检查一次。这是修肉的其中一种方式。刀子的方向你要往外或往内都可以，重点是另外一只手拉筋的方向跟刀的行进方向相反就对了。熟练以后，你就可以享受那种咻咻咻的快感，而且还可以帮助你了解每一块肉的结缔组织分布状况。好啦，正面修完了，换里面。你可以选择直接切断再继续，或者是留着当施力点也可以。我是选择全部留起来解成就。靠近头段的筋比较复杂，有些是延伸到内部，但这些都比较薄，你可以选择直接切断就好。至于后半段一整片的筋就很好处理了。正中间的筋你会发现它并不是至中，仔细看它是有缝隙延伸到边缘的。你可以掌握斜斜下刀，用削的要领，贴着筋跟边缘的交界往下划开，越到末端会越来越薄。再回头把整面筋都修出来，再穿过底下，一样的刀工，一样的要领，把底部也修出来。这条筋像手指一样扎得很深，如果要追根究底，可能会把肉都划穿，所以我们在最薄的地方直接划断就好。好了，先告一段落，准备一支面团刮刀，把砧板上的油块肉屑刮干净。好啦，板腱牛肉的修清就到这边，长度再依照你的烤箱调整一下，可以从最薄的地方改刀切掉。除了馅料之外，表面也得撒上盐跟胡椒进行入味跟脱水，两面都要撒，但是里面就得减半，因为还有馅料。待会我们会这样子把肉卷起来，过了一圈之后会开始重叠，所以馅料就不要放到这一面了，不然全都给你挤出去。那既然这个区块放不了什么东西，那我就撒点综合香料吧，自由发挥。这边也撒吧，来都来了。拿出你超浓缩的白兰地奶油蘑菇酱，平均铺在牛肉上。这个状态超赞，味道超浓，而且不怕一体的酱汁流出来。最上面有涂薄薄的就好，感觉是蛮安全的啦。然后就像包寿司一样，把竹帘不是牛肉掀起来，盖过去馅料的另一端，小心的贴合收拢，确认馅料没有过度挤压而爆出来，然后继续往前卷，把交接处压在底下就完成了。再把砧板搬起来，转个方向进行绑肉。绑肉的胶水刚刚大家都练习过了，这边我们就直接开始吧。实际上绑牛肉你会发现比围裙或毛巾还好绑，因为基本上牛肉有重量，不会跑来跑去啊。绑到最后一圈的时候停一下，拿一块你刚刚修下来的筋，把洞口堵住，再用绳子绕过去，够绝吧？想吐也不让你吐。表面再撒上匈牙利红椒粉跟香蒜粒，最后再检查一下绑好后的长度，30公分，跟我的预想一样刚刚好。准备一个 tray， 底下垫个网架，把牛肉放进去，放冰箱1个晚上进行脱水。那也不用盖的哦，没有这么高的盖子，而且才1个晚上而已。最后来揭晓我们损耗了多少吧。油块的部分262公克，扣掉袋子算260好了。筋还有多出来的肉一共411公克，扣掉袋子算409。不过这一包都是能吃的，给你们参考就好。回到我们原本的牛肉有 2.05 公斤，只算油块的损耗，我们可以得到 13% 的损耗率。这数字听起来很快乐哦。即使在餐厅算的话，筋也都算损耗，算下来损耗率至少落在20到30%。肉全部处理完，终于可以来洗工具了。使用热水器清洗，并不是要你从头到尾都用热水冲哦。先把要洗的东西放进水槽，热水开下去，全部淋热，让油脂软化，达到目的就好。或者用一个容器装热水，里面放点洗碗巾，洗重油的餐具过去就很好洗了。最后再开冷水冲就很干净啦。厨房毛巾也是哦，面对厚重的油污，用热水浸泡过才能洗得更干净。
经过1个晚上的脱水，牛肉表面变得更紧实。由于这块肉油花比较少，你可以在表面刷点油做防护，再用铝箔纸包起来做个全面防护。丢进预热好的160度烤箱，准备好温度计，随时测量温度。因为我的烤箱不能上下管同时加热，所以只能用上火。我把两面各烤20分钟，再静置30分钟，得到的中心温度是43度，但是边缘达到61度了。我猜有可能是烤箱的空间太窄，两端接触到烤箱边缘，热传导增加了加热效率。所以我再把温度降到140度，烤10分钟，静置20分钟。这时中心温度就来到54度，非常理想哦。打开看看，就是一条肉，但毕竟是包起来的，没有炙烤过的香气，所以你可以拿到高温的铸铁烤盘上再煎一下，每面煎个10秒，操作个2轮就有香气啦。来了，要来开箱见真章了，从中间下刀，开，哇，太漂亮了吧！这粉嫩多汁的切面，真不枉费我一番苦心啊！所以只要把该防护的做好，并且控制好静置跟回温，虽然得分次进行比较麻烦，但是可以得到很好的效果哦。以下是我这次使用的温度时间表，提供给各位参考。烤 roast beef 没有一定的参数，烤快烤慢各有巧妙，各位还是得跟自己的烤箱培养感情哦。至于头尾两端那些熟到不能再熟的部位呢，其实看起来不差啦，至少还是粉红色，没有变灰色。把它们切成薄片，早上夹三明治也很好吃啊。至于脆里面那些肉汁，也不要浪费，教你们用剩下肉汁做一点简单又好吃的蘸酱。肉汁兑上1杯的水煮滚，加入2小匙芥末子酱，1匙梅林，1匙巴萨米克，适量盐糖调整味道，最后再加1块法式白酱增加稠度，直接冷冻丢进去慢慢煮，慢慢化开，它就会慢慢增加稠度。那砧板上的肉汁也不要浪费哦。好了，这个简易随手做的芥末籽肉汁就完成了。若要更完整一点，还得加上牛骨高汤。反正我草先种下，以后再说吧。后切1片下来摆盘，你们要记得拆绳子哦。我是为了拍照好看，不让它散掉。再来点松露。好啦，把平价板件变高级的 roast beef 就完成了。板件果然是 CP 值之王啊！看看你烤这条可以养活多少人啊！这算是我第3次做牛排教学了，各位还喜欢吗？下次再来玩玩别的部位吧。有空记得多练练绑肉啊！